你好，老板。对，这个是啥呀？东北老式饭串，吃过吗？没试过，可以介绍一下不？这没有特色了，给你推荐几个吧。来俩好嘞。面皮儿、牛筋面、豆结，都怎么卖呀？这些？都2人一袋。好嘞。给你面条，我给你来，全是东北特色的啊。哦。别的地方来点是吧？哎，我想要这个肠儿。这个啊，这是肠吗？对，来带吧。这个东北农家牌呀。可以。那五花肉来点吧。可以呀。这些也是2块钱吗？都是荤素一样价。哦。来，你看来哪个？这个也好吃。可以。鹌鹑蛋，这个我自己煎荷包蛋来点吧。可以。这么多2人够吃不？差不多，再来点吧。来点这个肠子，你看花多少钱呢？来点青菜紫甘蓝啥的。好的。32是吗？好的。今天是东北人不？一东北的。哦。他为什么用小袋子装着呀？干净吗？你们那也是这样装的吗？啊，对呀，我们家还沈阳区满级架。所以这些都是已经熟了的是吗？都是熟的。你们东北那儿就是这么吃的吗？这个上次吃了我就一直念念不忘。这么好吃吗？我觉得口味我喜欢。这芝麻吗？这家还沈阳区满级架拿一个吧。这个是啥呀？孜然。那你喜欢吃什么？这个就秘制酱呗。妈呀，少点辣，这个香的啊。少一点哦。这是香的，辣的那里那里拿辣的。哦，这个也挺好吃。这个嘞？这个是什么？这是醋吗？好了，我好了。这个就有点像凉拌菜呗。对，太好吃了。我看我都很少吃。好，谢谢。冰冰凉凉、密密麻麻的口感，好好吃。